你没事吧你？小流氓，好了俩，就着一个，让我拿鞋带给捆上了。你怎么会的？我哥教我的。敢跟姑奶奶耍流氓，也不问我吃几碗干饭。丹妮，你这怎么了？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要不是人杨涛，你妹妹我就贞洁不保了。是冲庄南宁来的。嫌犯查清楚没有？查清了，城南2区的高中生。高中生。对了，没有前科，还有2个已经抓到了，治安科正往这儿送了。杨涛，那俩人别往这送了，把他们3个都送到当地派出所。哎，他们要是跟变性人是一伙的怎么办？这3个人是你抓的吗？是庄南宁。庄志民遇刺以后，全局上下都惊着了。这3个人自投罗网，你也不想想，他们连庄南宁都对付不了，有可能是他们派来的。好好看看笔录。这3个孩子准是毛片看多了憋得慌。哎，我发现你啊，一遇上了亲近的人，聪明也变糊涂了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答应跟人姑娘约会？既然答应了，就认真点，啊？好，赶紧去吧。庄志民，哎，来了。我问你，今天下午干什么去了？我没干什么。没干什么？我太了解杨涛了，没干什么他盯你一下午。嗨，我这8字还没一撇呢，等有了线索我再跟你说吧。我发现你们现在是主意越来越大了啊！你放心，我肯定给你找到线索。丹妮，擦药。等会。没事。哎，我心想啊，当时你要是再晚来1分钟，我就跟我那俘虏，就是那小混混，好上一好，看你记不记？你瞎说什么呢？口无遮拦的。你不稀罕我，有人稀罕，一来就是仨。哎，我当时还以为那3个人是你派来试探我的呢，结果那人打了我一下，我才急了，真打呀！就这样。丹妮，都怪我，是我不好。怎么能怪你呢？只能怪我太傻了，喜欢一个人，连骗我的话都相信。丹妮，我也喜欢你，真的，我梦里都想跟你约会。可是那就怪你和我哥吧，谁让你们都是警察呢？大骗子小骗子。丹妮啊，穿上点衣服，别凉着。哥，你太讨厌了。钟汉，有事儿啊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想请他吃顿饭。这还叫没事儿啊？这么好的事儿，怎么没人想着我呀？杨涛，这2张照片应该是从外边高处向房间里边拍的。这是林凯年倒地死亡的位置。照片上这个门框应该是这边这个门框。对，林凯年是面冲门窗趴地而死的。杜一鸣站在距林凯年头部1公尺远的地方。我看照片上，杜一鸣的眼睛是看着窗口的方向。对，阿强监视林凯年已经2个多月了。当时阿强在什么位置拍照呢？对面的3楼302房间。
就是那边数的第2个窗口。对，如果说是杜一鸣打死的林凯年，从正面击倒的话，他的死亡位置应该是阳面倒地。你再看看这张照片，也就是说这个位置是唯一的死角，从外面往里拍完全拍不到。你是说这个角落里很可能藏了第3个人向林凯年开枪？对，从背后开枪。我明白了。林凯年被害前，杜一鸣很可能正在跟他聊天。林凯年倒地之后，杜一鸣回头看到了角落里那个凶手，那么杜一鸣就很可能是目击者，而不是杀人者。对，就是这张照。杜一鸣所看的位置，第3者是真正的凶手，是置林凯年于死地的凶手。好，走，找证据去。喂，吕蒙啊，好，我们马上到。走。李蒙，你还真请客呀？当然了，要不是你那天晚上大泄私愤，说连罪犯都变成女的，我也不会把宋雷的案子和变性人的案子连在一起啊。宋雷案发现场发现的头发和凶手王传佳搜到的假发，经过 DNA 的基础比对是不同的。也就是说，宋雷案发现场发现的头发是第3个人的。宋雷死前至少和一个长发人有过接触。第3个人？对。吕蒙，你马上拿变性人的头发跟这根头发做一下比对。已经去做了，明天就会有结果。干嘛这么看着我？啊！哎，杨涛，你陪吕蒙吃，我去办一下提审王川的手续。哎，吃完了再走啊？啊，我马上回来。他呀，死要面子活受罪。哎，李蒙，要不我也撤了。哎，吃完了再走啊？不了，我跟他去了。我都已经承认了，事儿是我干的。再说一遍。我欠宋朝平100万，他没完没了逼我还债，还说什么如果不还钱就要我命。就为了这个，我想报复他。你说是欠钱，有借据吗？有。哦，没有，是口头协议。我们原来是拜把子兄弟。你的枪是哪儿来的？枪是白城买的，子弹也是从那儿买的。20多遍，口供一模一样，一个字儿都没变。哎，宋雷是植物人，无法对证。我看啊，他可能是在替别人顶罪。有道理，我也想到了。在宋雷现场发现的头发和变性人的头发，经过 DNA 的鉴定，数据是一致的。也就是说，刺杀庄正明的变性人就是杀害宋雷的真凶。那宋雷和庄振明是什么关系？为什么变性人先后刺杀这2个人呢？照理说不会啊。为什么不会啊？这是科学呀。既然变性人出现在宋雷现场，也就不排除他是刺杀庄振明的凶手。那就先从宋雷和变性人的关系查起吧。不，查变性人。李萌，麻烦一下问一下你父亲，看有什么医院或者什么人能做这种变性手术。干嘛一定要问我父亲呢？我就可以肯定的回答你们，是杜一鸣，因为只有杜一鸣才能完成这一整套的手术。变性杀手已经死了，死无对证。
谢谢你，走吧。还敢抵赖？王川，你是在替人抵罪啊！人是我杀的，就是我杀的。你知道你杀的是谁吗？宋朝平啊！你知道吗？宋朝平还好好的活着，你杀错人了。你杀的是他的侄子宋雷。我告诉你，替人顶罪，杀错人了，1分钱也拿不到。说吧，谁指使你干的？蒙我！我绝不相信你们！好啊。从我们掌握的情况看，王川已经得到了好处，他的命被100多万买了。凶手真正的目标的确是宋朝平。对，有人要置杜一鸣于死地，也有人要杀宋朝平。变性人的手术查证了吗？我已经查过所有的医院和卫生所，包括整形医院，没有发现这方面的记录。看来吕蒙的推断是完全正确的，只有杜一鸣才能完成如此复杂的手术。如果变性人是杜一鸣的人，杜一鸣为什么要对宋朝平下毒手呢？只有一种可能：杜一鸣目击了宋朝平杀害林凯年的过程，所以宋朝平想杀杜一鸣灭口。我认为宋朝平才是杀害林凯年和阿强的真正凶手。阿强也是宋朝平杀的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在想，如果一开始不被宋朝平牵着鼻子走，阿强也就不会出事了。但我有一点可以肯定，变性人要杀宋朝平，那他就不是宋朝平的人。也就是说，宋朝平不可能派变性人去杀已经暴露的阿强。钟汉，你肯定上当了。你凭什么那么肯定？我最讨厌这种自作聪明的女人。你不是讨厌我，你是怕我。怕你？我凭什么怕你？我怕一个口口声声喊着要辞职的女警？我见过自作聪明的女人多了。看来，我不该看到一个男人最狼狈的时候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李萌生病了，我过来看看。那为什么不进去啊？时间太晚了，明天再说。你看你来都来了，走，跟我一块儿进去。哎，小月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你最近好吗？你是不是跟吕萌吵架了？哎，你还不了解我这人的脾气。我怎么会了解你的脾气呢？啊，小玉，
你替我跟吕蒙道个歉。我今天脾气不好。你怎么了？你这人从来不向别人认错的。不是的，小雨，我今天做的确实有点太过分，说了很多难听的话。你跟我解释这些干什么呀？那，你先回去，我知道怎么说。好，谢谢你。走。别再给我提钟汉好了。你知道我今天什么感觉吗？什么？我能了解你当初离开他时候的心情了。你这么快就能了解我2年多的感情了？我要是你的话，根本不可能跟他好2年。就说今天下午吧，我知道他思念他的战友，我本来只想安慰他2句，可他倒好，简直就像条疯狗。你别把他说的那么坏，其实话说回来，这也是他单纯直率的一面啊。你别净说他好话，我讨厌他，刚愎自用，目中无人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。我提醒你，这凡事就怕有感觉，一旦有了感觉，这事儿可就不好说了。可能恨的开始是爱，爱的开始又是恨。你说什么呢？就他，我做一辈老姑娘也会嫁给这种人。啊，小雨，你别误会啊，我不是说你。我不会误会的。宋总，你找我？小鱼，辉业集团申请破产的法律文件你准备好了吗？哟，你终于想通了。想不通又怎么样？大势已去。放心，我已经开始准备了。小鱼，你倒是很积极啊。小鱼啊，小鱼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这么盼着辉业集团垮掉，盼着你未来的老公一败涂地。你这叫怎么说话？我当然希望辉业集团继续辉煌，盼着你成为通海的第1富翁。可是商战不是过家家，不是你意气用事就能解决问题的。现在辉业集团出现问题，如同背在你我身上的大包袱，我在全心全意的帮你。帮我？你不害我就行了。我问你，昨天晚上你上哪去了？说出去不怕人家笑话呀？啊！堂堂辉业集团的老总宋朝平，竟然派人跟踪他的女朋友，你们这么做也太卑鄙了吧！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。你是不是现在看我宋朝平败了，就想着钟汉的好？你无耻！现在去找钟汉来得及。常言道，美女爱英雄嘛。我现在是孙悟空，人家钟汉是如来佛。你知道你逃不出他的手心就好。真没想到你这傻家伙会这么认真的吃醋。朝平，咱俩虽不是夫妻，却也没什么两样。咱俩应该齐心协力挽救败局才是，千万不要让别人钻了空子。如果到最后咱俩再打起来，看谁还帮你。小雨，你跟钟汉真的没什么吗？你呀，那天吕蒙说他不舒服，我就去看他，没想到在门口碰到了钟汉。以后千万别和他来往，他
和吕蒙，跟我和你不是一路人。你这不是挺聪明的吗？我跟钟汉早就结束了，而他和吕蒙好像才刚刚开始。什么？让我去找宋朝平？对，只有你去最合适。我们虽然知道了变性杀手的线索，但是我们不知道他为什么要杀宋朝平。我们只是个推测，没有任何证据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不如主动出击，看看宋朝平有什么反应，没准会露出什么马脚。哦，你就不怕我跟宋朝平是一伙的？只要你敢说这话，就证明我没看错你。办完这件事儿，咱们再办另外一件。我不干。你看着办。你是愿意就这么搁在家里等着解决问题，还是愿意主动出击？随你便。钟汉，算你狠。金子，连你都到这儿来找乐子了。钟汉这小子真是活腻歪了，就这么挤兑你。在人屋檐下，怎敢不低头？更何况丁元一又出了事儿。嗨，人命天注定，老婆的事儿过去就过去了。再说，就算不出事儿，我看你迟早也得离婚。谁不知道你看上吕蒙了？怎么，连你也这么说？那我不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？跟我这儿装是吧？不过你得小心点儿。我听说姓钟的最近跟吕蒙打得火热，你这临门一脚千万别软，要不然到最后赔了夫人又折兵。嗨，天阴下雨，爹死娘嫁人，人要是走了背字，喝凉水都塞呀。你真舍得让姓钟的下山摘桃？朝平啊，你真是好兄弟。我早就看透了，墙倒众人推，还就是你，处处替我着想。来，喝一个。兄弟啊，你是一好人。你现在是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，你还有功夫替我着想。这话什么意思？经查实，那个宋雷是替你挨了一颗枪子儿，他们要的是你的命。他们为了保护这个杀手，就把你供出来那个王川推出来当替死鬼。怪不得最近公司的账本上回来了王川的100万欠款。高，真他妈玩的高！谁这么想要你的命呢？这小子这么恨你，逮着他，我整死他！好，来，来。去他妈的！想玩我跟你拼了！去他妈杜一鸣！去他妈狗娘养的王爷！啊！别拉我！他们想要我的命啊，还嫩点儿！告诉你，他们差远了。哎，朝平，干什么？你怎么喝这么多呀？啊，小鱼，嗨，我没喝多，哎，我清醒的很。你看，我告诉你，宋雷雷，他真是替我死的。
告诉你，但是我知道是他妈哪个狗娘养的干的。哼！你说什么？替你死？真有人要杀你？但是他们的如意算盘别打得太容易。哼，我宋朝平这么多年忍气吞声的容易吗？现在想卸磨杀驴，别做梦了！别忘了，王牌在我手里，大不了我交出去，马上叫他们好看。大友，他跟谁喝这么多？大友，你呀，谁都不能说。哎，小鱼，别以为就你有哥们儿啊，戏还没演完呢。到最后我跟王爷来他个鱼死网破。哎呀，朝平，走去那边躺一会儿。大友，沏杯浓茶来。朝平，别闹了啊，乖听话，小心隔墙有耳，别什么王爷不王爷的，你不要命了。嘿嘿，小玉，不用担心，王爷洗黑钱的账本我没烧掉，我藏得好好的。我看你是喝多了，胡说八道。你不信，我拿给你看。我谁也不能拿，我谁都不拿，大不了他们把我给杀了。但是，我还会有人把他捅出去，叫他们好看。朝平，朝平。朝平，醒醒！账本在哪儿？朝平，朝平。小鱼，把灯关掉。你别害怕嘛，你也干什么？朝平，哎呀，干什么呢？喂，大友，是我。几个人？好，我过去。朝平，朝平，什么事儿？醒醒，醒醒！哎呀，醒醒！朝平，怎么着？哎呦！你们干什么？喂，刑侦一队啊。喂，我是小王。小王，什么事儿？钟汉在吗？哦，钟汉不在。啊？好，你别动，等我过去。朝平，
朝平。哎呀，你快醒醒，警察来了！警察来了，快起来！记住，你们是搬家公司帮忙搬家的，快把它收拾了！快收拾！哟，杨警官，你怎么来了？这么晚了，你们忙什么呢？搬家，这些东西都是我整形医院要用的东西。胡说，这里发生的是斗殴事件。斗殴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他们都是我们公司的员工啊。哦，曹总是这样，他打碎了宋总的酒和杯子，我生气打了他一拳。你太不像话了，怎么可以随便打人呢？不怪蒋大哥，都是我的错，该打。既然这样，我们走。贾大友，下次让我看见你随便打人，我随时拘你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搬！走。杨涛，怎么回事？虚惊一场。他们报告说宋朝兵办公室有人打架，来了一看，人家正搬东西。搬东西？谁呀？曹小鱼。宋朝兵刚上去，又喝多了。搬什么东西？人呢？走了。走了？你怎么回事啊？深更半夜的搬东西，这不是在转移证据吗？你怎么能把人放走？上去。东西藏哪儿去了？什么东西？你傻不给我装傻！贾大友呢？曹小鱼呢？把手放下。杨涛，洪探长，我要起诉你的手下宋朝平。那几个黑衣人是什么人？是我公司的员工。好啊，把你公司的花名册拿来。指给我看看，到底是哪几个人？对不起，那是我公司的秘密，你得先告诉我他们犯了什么法。宋朝平可能在转移证据。你凭什么做出这判断？我问过杨涛，他说搬出这东西都是办公用品。有半夜三更搬家的吗？你觉得这正常吗？有法律规定不让半夜搬家吗？你怪杨涛根本就没有道理。你要觉得真的可疑，为什么不去直接问问曹小鱼？你别老拿我当枪使，动不动就让我去找宋朝平，没话找话说，太难受。没办法，谁让你们是战友的？你别提这档子事儿啊！上次我去找他，我们俩说话就呛着茬的，差点没翻了脸。这个宋朝平到底有什么问题？你到底有没有证据？有证据还查他干嘛？你想想，这几件事都跟他有牵连，如果一点不查清，你敢保证宋朝平没问题？是啊，我也想把宋朝平这个人彻底查清楚，
这样对我良心也有一个交代。你的心情我能理解，我们只有抓到真正的凶手，才能对所有的人有个交代。我们的目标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凶手，而是真正的王爷。都怪你，昨天晚上喝得烂醉，害我跟你一起背黑锅。朝平，那些黑衣人到底是什么人呢？肯定是杜一鸣的人。你别瞎猜，他们怎么可能到我们公司偷东西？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。我看你肯定是又得罪黑道上的人了，这还用问吗？哼，黑道，账本的事只有我和你知道，怎么这么快别人就来打主意了？你怎么那么肯定就是账本的事儿？再说了，知道这事儿的又不是我一个人。还有谁？你敢保证你身边的人就这么可靠吗？你指的是大勇吗？不可能，没有我就没有他的今天。听你这话的意思，是我出卖了你。你昨天晚上醉得像条死狗，要不是我及时赶来这儿，你的账本早被人家拿走了。现在你还能在这儿？亲爱的，不是我不相信你，这账本就是我的命。快把你那些破东西弄走，别把我的命也搭上。你别担心，我会把账本交给蒋大友。现在让他们知道了也好，这样以后别人就不敢轻易动我了。这不是石祥吗？你认识他？他是从公民2厂调到我们公司的。那在哪能找到他呢？他死了3年了。啊？车祸。我记得出事那天晚上，小伙子还是好好的，我当时还跟他斗呢，加班别太晚了，回头新娶的老婆该跟你急了。他说要帮朋友干点私活，马上就走，谁知第2天就前面这条马路被撞死了。撞死石祥那司机在逃，都3年了没找着。对，跑了。你能给我看一下肇事车辆的情况记录吗？这恐怕不行，案子还没结呢，档案不能随便给你看。好，谢谢啊。好的。别这样，让人看见。哎，现在可是私人时间。我不习惯。看不出来你这当警察的还这么腼腆。哎，干嘛呢？干嘛呢？电话响了。喂。哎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行，有任务，得回去了。哎，不是说要一块儿吃饭去吗？车祸，所以你必须帮我这个忙。我已经打听过了，负责这个案子交通大队李队长是你在省队里的铁哥。是他呀。我只想知道关于这辆肇事车辆的一些细节。这事儿不好办。废话，要好办和用你。一句话，你到底是帮忙还是不帮忙？我不是不帮你。明天我休息，我答应丹宁带他去省城玩。哎，对了，这事儿你可以找钟汉，他跟李队长是同学啊。行了吧，你那个领导，我惹不起来躲不起来。要不这样，等我从省城回来，我给你想办法。你知道你妹的脾气，我跟她刚……丹宁。
里啊？什么叫做我影响他的工作呀？傻子都看得出来，杨涛现在魂不守舍的样子，你再这样下去，非把他毁了不可。什么？我毁他？你是不是我亲哥呀？没见过像你这样的。你妹妹我好不容易找到了幸福，你还拆我的台？难怪人家都说警察是冷血动物。谁不让去找幸福了？现在案子不在节骨眼上吗？我需要他的帮助。什么狗屁案子呀！每天像没头苍蝇似的到处乱撞。你现在想起来让人帮忙了，你早干嘛去了？丹宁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咱过2天再去玩，到时候呢，我陪你去，怎么样？谁稀罕你啊！我才不要你陪我去呢。请问这是强家吗？你是谁呀？我是警察，想跟你了解点情况。我们三儿早就不在了，都3年了，我也不指望什么了。可是我就觉得窝囊，你说啊，那么多的电影电视把你们警察写的能耐可大了，可是连一个肇事的司机你们都抓不到。大妈，我想了解一下石祥生前的情况。这跟交通事故有关系吗？这能不能让我们来判断呢？三儿是个老实人呐，在厂子从来没跟别人红过脸儿。出事那天，他交给我一笔钱，整整2万块。哎呦，当时可把我吓坏了。我说你哪这么多钱呢？他说什么帮着一个朋友干点私活。什么样的私活？戒指。戒指。